礼盒。英雄先生，是的，可以拿走那些东西，把它放在后院。我们要用什么？我们要用吉普车把它放进我的后备箱。你能接受这个吗？这很重。他的工作，朋友们，欢迎回来！我的名字是 Simmy， 今天我在这里和英雄先生。是的，那是你的名字。好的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要用英雄的全新吉普车去后院拿些材料。我们可以拿走那些东西，把它放在后院。我们要用什么？我们要用吉普车把它放进我的后备箱。你有什么车？辆红色的汽车。这是一辆红色吉普车。这是一辆红色的吉普车。是的，好吧，我们走吧。你能把这些东西放在你的后备箱后面吗？是的。好工作。哦，它很重。Hero， 你能接受这个吗？这很重。你认为我们可以放多少东西？个粉色的。你认为我们可以放更多吗？是的。你能身穿多少？Hero， 一切都顺利吗？是的。一切都好。Hero， 我可以坐在后面吗？不，这是我的吉普车。在后面，回到这里。不。你能出去，然后右转吗？你甚至打开你的吉普车。0H， 你做了。做对，做对。我现在能做什么？让我去看看。来吧，发生了什么事？西米，给我遥控器，给我。哦，不，英雄，我们被困住了。我认为他的保险杠就像这样被打破了。哦，英雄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我要把我的车开回去。1、2、3。他的工作，干得好，我觉得现在好了。我准备走了。快点。好的，现在停止。现在我们必须卸下我们的东西。快点出去。我会把这个。Hero， 你能把它放在那边吗？是的，我会放在那里。哦不，你能把它放在那边吗？是不是太重了？我可以把这个放在哪里？不好了。哇，贴纸掉了。我觉得倒过来很酷。让我把它倒过来。快点。我可以接受这个。你需要帮助吗？还是你很强？你很强吗？好工作。好的，让我们现在去拿其他的。这个标志说什么？他来清洁你的车。来吧，快点。Hero， 你能带2个吗？是不是太重了？这是我的汽车清洗，清洁我的车。这是为了清洁我的车。是的，你能把它放在这里吗？你买了这么多东西，现在我们得把它们放在某个地方。加油，干得好！你明白了。重吗？说再见，朋友。再见，朋友们。下个视频见。下个视频见。